欢迎继续收听由喜马拉雅出品的《明朝败家子》，作者上山大老虎，演播紫金。《明朝败家子》第304章，干得漂亮。终于到了见真章的时候了。其实方启凡的心里是有些紧张的，虽然这土豆已经经过一轮育种了，可方启凡却知道这时代的土豆显然比后世相差甚远的。方启凡亲自撸起袖子，一干校尉们一时个个龙精虎猛的样子，磨刀霍霍。张信神色肃然，亲自命人拆了暖棚，一亩土豆田便展露眼前。弘治皇帝看着这绿油油的一片田地，目中深处带着深邃，身后有人窃窃私语，似乎对着土豆田带有几分怀疑了。这当真是主粮吗？此时有人搬了大秤来，一边有千户所的书吏专门预备记录。万事俱备，方启帆倒是没有打算做旁观大爷，亲自蹲下自地里刨出第一株土豆。这是一串比鸡蛋还要大的果实，轻轻刨出之后，一旁的校尉立即自方启帆手里接过，双手捧着徐徐来到另外一边。书吏开始落秤，三斤六两。接着十几个校尉一同下地，开始在地里刨出一串串土豆来，而书吏抱的数目也是越来越多，甚至很多来不及上秤就堆砌到一边了。三担。当书吏抱出三担时，弘治皇帝的瞳孔就已经开始收缩了。主粮三担，这意味着它的产量已经开始超过南方的稻米了。岂不是说有了红薯，有了土豆，大明可以一劳永逸地解决缺粮的问题吗？而今天下的人口，朝廷皇册中所统计的不过是2000万户罢了，若是加上隐户，至多也不超过3000万户，人口不会超过万万之数。现在单凭稻米和麦子那可怜的亩产，确实已经捉襟见肘。而今若能够大漠以及辽东种出三担主粮，又可养活多少人呢？只是显然还没有结束，一旁还有堆砌的许多土豆，地里土豆也在继续刨挖着。五担。报到这个数目时，弘治皇帝和刘建等人几乎感觉自己要疯了，头皮发麻呀。五担，是五担呢。这个产量已经超过整个南方稻米的一倍，这样的亩产量已经堪称恐怖了。这可是主粮啊。弘治皇帝不由自主地踩着泥泞踏步向前走去，而后走到方继帆的身后，接着微微地弓着身子，似乎想瞧清楚方继帆是怎么将这一个个土豆刨出来的。只见方继帆用手轻轻拨出一层浮土，接着一枚果实出现，连着根茎，接着是第二颗、第三颗，一大串的土豆轻轻地被方继帆拔了出来。弘治皇帝觉得自己的脑子彻底的乱了，陛下目瞪口呆，而刘建主人也好不到哪里去。当书吏报到十担的时候，空气中直接是一下子安静了下来。十担意味着什么呢？意味着在现有土地之下，大明粮食产量可以直接翻上三倍。三倍啊，这倒还罢了，最重要的是辽东和大漠若也能种上，那么又可增加多少粮食，可以养活多少人口啊。这几乎是无法想象的事情。红薯足以使大明不再有灾荒，而土豆则是可以使大明天下人都能饱食。刘建按捺住心中的激动，一直目不转睛盯着秤，生怕有人动了手脚。可是收土豆的程序还在继续着，一旁小山一般的土豆
一个一个上称，源源不断，让人目不暇接。寻武弹。那翰林学士也是捂住自己心口，感觉自己心跳跳得太厉害了，他满脑子嗡嗡作响，这算是大智之士吗？糟了糟了，他脸色一变，在这转念之间，他想到一件可怕的事情，得修书，得赶紧修书回乡啊。沈家乃是大族，是乡中一等一的大户，有良田千顷，这是沈家的祖业，是根本。自成化年开始，随着天下太平，人口越来越多，人多而地少，导致地价不断攀升，短短20年间，良田价格增加3倍有余，市乡们都在急眼地吞并土地。为何呀？因为可以预见，未来人口只会越来越多，而土地终究是有限的，地里长出的粮食也是极其有限的。谁有地谁有粮，就意味着别人饿肚子，自己不必饿肚子。饿肚子的人为了吃粮，他们可以甘愿付出一切，因为你不吃粮你就得死，你想活就得卖儿卖女，卖掉一切值钱东西来换粮食。在大明，兼并土地乃是一本万利的买卖。沈家就有很多地，很多很多。只是现在这位翰林学士听着那书吏一次次的报出数字，只感到心惊肉跳，使他脑海中很大胆冒出一个念头，那么多地得卖呀。当粮食越来越多，人们就不必担心挨饿了，地价肯定会大跌。倘若再有吃不饱的流民往辽东往大漠去，那里有的是土地，只要肯开垦，那么这地价还怎么涨得起来呢？他心中真是百感交集，此时此刻也不知是该哭还是该笑了。亩产15担，这是砸人饭碗，可又是救济天下人呢。道德和利益在他脑海中不断摇摆着，摇得头晕脑胀，他的脸不由自主浮现出苦笑。20担。这个数字自书吏口中爆出的时候，沈文的脸已经麻木了。15担和20担有区别吗？有个担的区别呀，大明人口就算再增长一倍也养得活呀。而另一边，弘治皇帝凝视着方继藩收着土豆，他也忘记书吏的报数，他只专心致志看着方继藩的手在地里翻飞，变得越来越熟练。不可遏制的，弘治皇帝居然也蹲了下去。他方继藩可以，朕也可以。他学着方继藩刨土的样子，朝地里挖着，刨啊刨啊，却刨了个空。方继藩侧目，不禁一脸懵逼地看着弘治皇帝。陛下，那个您挖错地方了，这是地，那里是引水的沟渠。弘治皇帝没有因为方继藩小心翼翼的提醒还有任何的羞愧，朝着方继藩所指的方向，终于他刨出了一个土豆。这沉甸甸的果实落在自己手里，弘治皇帝奇怪的看着这果实，即便这果实上还沾着泥水。一旁接土豆去上秤的校尉不敢去接，吓得脸色惨白，他愣在田垄里，显得不知所措。倒是萧敬顿时明白什么，他意味深长地看了陛下一眼，没有相劝，陛下都亲自动手了，他能闲着吗？身后一个小宦官想上前帮着刨土豆，萧敬用杀人般的目光瞪了他一眼，小宦官吓得大气不敢出，连忙后退3步。这等马屁也是你能拍的吗？你算什么东西啊，也有资格？萧敬心中冷笑，可随即又露出谦和的笑容，同样蹲在地上和弘治皇帝齐心协力刨出一串土豆来。25担。这个数字爆出的时候，翰林院学士沈文
生生栽倒在地上，彻底昏死过去了，怒极攻心啊。倒也未必是怒极攻心，只是这太震撼了，他心中有太多念头，他自然知道这是普天同庆的大喜事，沈家就算损失一些利益，若能换来太平天下，又何尝不可呢？可心里又有那么一丁点痛心，祖产啊，这些都是祖宗的地啊，不卖就可能坐实地价跌一轮，最后越来越没有价值，可若是卖了，自己岂不和方继帆一般成了宰卖野田的败家子了？于是乎，当听到25担的时候，他终于承受不住，一头栽倒在地。更奇葩的是，此刻这位翰林学士昏厥在地，居然没有人搭理他，倒不是审问人员糟糕，而是因为大家的精力都没放在别的地方。30担，蹲在地上，一身泥泞污浊不堪，挖了几串土豆的弘治皇帝顿时身子一震，手还伸在泥里。弘治皇帝的眼睛有些红了，不是想哭，而是激动得无可克制自己。一旁的萧敬愉快地跟着陛下刨着土豆，一见陛下如此，也停了手，看着弘治皇帝。陛下，这是上天赠予陛下的大礼呀。萧敬压低着声音向弘治皇帝说着。弘治皇帝这才缓过神来，而后看了方继帆他们一眼，又默默地继续刨。当数目报到33担的时候，一切都进入尾声了。方继帆觉得自己的腰有些疼，这时候他才体会到张信和朱厚照的感受，务农真是辛苦啊。他颤巍巍的在一个校尉的搀扶下起了身，口里喘着粗气。33担可谓是大大超过自己预料之外，自然这33担也不无水分，比如土豆在上秤时没有洗干净，因而上头还沾了不少泥，又比如许多坏了的土豆也不管3721上秤再说，真实数目可以称之为凉的，多半也不过23-24担罢了。可这又如何呢？无论是笼统数目还是精确数目，这数字都已经横扫一切了，远超大明君臣的眼里一切的主粮了。方继帆的心里忍不住欢呼雀跃，干得漂亮啊。这句话说的是方继帆他自己。您刚才听到的是由喜马拉雅出品的《明朝败家子》，作者上山打老虎，演播紫金。更多有声读物请在微信 LANCE 9113。